好，大家好，我叫凯章。那我现在是一个就是专门帮别人做一些潜意识的运用调整，然后做咨询，协助一个人如何让他变得更好，以及我现在有开一些课程，就是教育潜意识如何让他们开始跟自己的潜意识对话的一些相关的应用性课程，协助他们让自己的生活可以透过一些工具跟方法让他们变得更好。那在之前呢，就是一开始呢，我在做招生的过程当中呢，我都是必须要一个人，就是我跟这个客户面对面，我开始做销售，那他就会进我的课室。那在网络上，大家都知道，网络上的流量跟人群是非常多的。那我也想要在网络上面做很多的行销跟曝光，去让我的课程有更多的人愿意了解他们潜意识，进来上我的课程。而当时我就是看了网络上的一些行销的方式，然后模仿了他们的一些方式，撰写了一些就是网络的行销的一些文案，去吸引人愿意来上我的课，而实质上完全没有任何的效果。一直到就是我跟东龙老师认识之后，我才发现，其实在网络行销上面有很多的美感跟细节，如何去透过文字的力量去吸引人，去打动人，让他愿意直接在网络上购买。其实有一些细节。那我跟他聊过之后，我发现原来这些东西是有专业，是有迹可循的。我就跟东龙聊了一下，最后我决定请东龙，我付了他钱，然后请他帮我修正我当时模仿的一些文案，然后开始修正了我在网络上面的销售的一些文字内容以及行销方式。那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就是原本完全零成交的一个文案，经过他修饰之后，突然就莫名其妙有很多人突然就在网络上直接报名了我的课程，以及他们直接转完款，直接付款给到我，让我直接进入我的课室。那包含陌生的人，以及很久，我觉得非常神奇一点是很久跟我可能4、5年没有联络的朋友，然后他们只是因为在我 FB 就是我打个广告，然后在我 FB 看到我的销售文案，然后也不知道我在干嘛。我也不知道他最近在干嘛，可他就因为这样子而看了我的文案，觉得这个东西能够打动得到他，达到他要的东西。那因为这样的修正而报名我的课程，我们因此又连接上了，这是我觉得很感恩，谢谢东龙跟另外一个家峰老师，他们2个人帮我修正文案，达到的效益跟效果。那我觉得很重要的一点是，我有一个非常觉得神奇的地方，我觉得很棒的地方是在于，就是这个文案其实对我们来说，我们真的不用需要说太多的东西，让客人自己去看到这个文案，他自己愿意了解这个课程跟商品跟内容，他就可以愿意开始说服自己去成交这样的商品。我觉得这是非常 magic 跟不可思议的。那跟大家推荐东龙老师跟家峰老师，他们在接下来包含我都会去上他们的文案课程，了解这个细节脉络，如何让自己能够在网络上曝光，而且让客户愿意购买你的商品跟产品，这样的一个网络行销文案教学的一个课程。那我欢迎你们一起进来这个课程，跟我们一起学习。谢谢大家。